白。皮。它闲不住，要飞起。好了。把它捞起来。它平常在家不这样叫，它平常在家都是啊这么叫。你看变形没？啊，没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夏天。今天呢，带着我家的小乌鸦去看了一下病。他前一两天不是身上有耳螨，然后有跳蚤吗？那今天呢，就去给他复查了一下，现在是已经完全 OK 很健康的状态。然后呢，因为来家已经有2个星期了，所以今天去打了疫苗的第1针，还有3针要等着他，差不多等21天之后吧，会打第2针，再过21天呢会打第3针。等第3针全部打完之后呢，他就可以洗澡了，因为他年纪太小了，没办法洗澡的。那等第3针全部打完之后呢，他这边就可以打那个狂犬疫苗了，所以又要过2个月的时间。今天给他打针的时候，真的是一声也没哭，一声也没叫，都吓到我了。他是不是不知道痛啊？还是那个医生的手法实在是太好了？所以有的时候选对一个好的医生还是蛮重要的。上次呢已经给他量过体重，刚抱回家的时候呢是0.5斤，不0.5公斤，也就是1斤的状态。然后今天再去给他称体重的时候呢，他的体重已经到达了0.7，也就是说2个星期的时间我给他喂胖了。最近他吃的真的特别的好，等下期视频再给大家详细的介绍他到底都在吃些什么，用些什么，怎么样去养一只小猫。